大家好，这个秋冬季节一到啊，大家的呼吸道症状就出来了。呼吸道，我们的肺，中医认为呢，其为娇脏，也为津液之脏，为水之上源。由于呢，它直接跟天气相通，通过鼻腔和我们外界相通，所以说呢，最容易感受呢风寒热湿这些外邪。所以说，我们的肺呢，我们一定得记住有2点的保护，一个呢就是湿润，不要让它阴伤；第二个呢就是保暖，不让它受风寒之邪。但是呢，到了冬天、秋冬季节，我们避免不了会引起我们的肺的受风寒，出现呢咳嗽痰多，而且痰呢一般的都是清晰的，咳嗽呢声音也比较急，声音也比较亮。所以说这种咳嗽痰多，那么我们临床上怎样来解决，甚至呢少得咳嗽呢？其实啊，中医在《内经·病机19条》中就有一句话，他说啊，注湿肿满皆属于脾，注气喷瘀皆属于肺，而肺呢主宣发速降，当宣发速降功能出现异常的时候，一定出现咳嗽。而脾呢，运化水谷精微，运化水湿的能力减弱以后呢，一定出现水聚成湿，是吧？湿凝成痰，那么就出现了咳嗽痰多了，脾肺2脏的问题。那么临床上我们怎样来解决这个症状呢？下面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讲一讲。这个患者呢是一个65岁的李姓男子，有慢性支气管炎，同时呢有肺气肿。他慢性支气管炎已经30多年了，这个秋天刚到啊，他就出现了咳嗽痰多，就是慢性支气管炎的一些症状。他在打了7天的消炎药以后呢，症状呢稍微缓解，但是呢不利索，就来到了我的门诊，然后呢跟我想一想，能不能用中医的方法，看看呢能解除他这一个冬天经常困扰的这个咳嗽痰多的症状。他说我经常的会出现这种症状，你能不能帮我调一调？他来了以后呢，做了一下脉，看他脉呢是一个脉弱啊，有濡，代表了什么概念呢？就是有脾肺气虚，同时呢也有痰湿离饮，同时呢他的舌呢也相对来是白腻的啊，他一看就有痰湿咳嗽。现在咳嗽的声音呢不是那么特别的就是有劲儿了，因为呢他必定是一个慢性肺气肿的患者，肺气已虚。同时我问问他吃饭怎么样，他说吃饭呢也不怎么爱吃，反正身上也没有劲儿，而且还气短胸闷。我说这是标准的一个脾肺气虚内有浮痰流饮的患者。那么我们临床上怎么治疗呢？下面呢我给大家谈一谈我给他治疗的方案。第一个就是健脾益肺，化痰祛湿，同时呢大家一定记住疏肝。疏肝呢防止肝郁化热，木火行金，形成的痰黄。另一个概念呢一定记住温肾，因为呢金水相生，当我们肾气旺的时候，肾主纳气，而我们的天气就能入肾，机体免疫力呢也特别的好。所以说我给他用了，首先以黄芪配上的6君为主，再加上紫苑和桔梗。说紫苑和桔梗呢，紫苑补肺化痰，而桔梗呢化痰宣肺，同时呢加几个止咳的，你像我们加杏仁，降气化痰止咳，同时呢我们再加上蜜百部，百部呢止咳，再加点疏散风寒的，因为他打了1周的消炎药了，这个风寒啊我们可能说不会太多了，那么我们就稍加一点荆芥来宣肺啊，来祛风就可以了。同时呢这里边加上1味香附来疏肝，或者加葛芥啊，或者加补骨脂，因为葛芥比较贵，就加上1味补骨脂温肾纳气就可以了。所以说这个患者呢用了2周以后的这个中药，痰也没了，咳嗽也明显的缓解了，基本上没有了。我说啊，你这个用了半个月以后呢，以后注意保暖，以后呢这个冬天有可能呢你这个咳嗽痰多的症状呢，也就是慢性支气管炎症状就不会反复了。所以说呢，我说有的时候呢，如果再出现痰多的时候呢，可以出点苓桂竹甘汤，健脾化痰祛湿就可以了。这个患者的病例呢，其实也作为一个典型的案例，就是有慢性支气管炎的患者啊，冬天会出现咳嗽痰多。如果大家也有这方面的症状需求，大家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或者呢可以私信我。